然后再来你们要做接下来第三个部分是，就是你做网宣，你现在真正要做网宣的时候，要准备的工作。然后你现在，尤其是我拿到领培营的，我拿到领培营的资料的时候，我要做领培营的网宣的话，因为你资料会很多，像假设你有可能拿到的资料是这样子，看这边应该有。像你可能会拿到这么多，就是第一个是宣传文案嘛，然后还有营队资讯，然后另外还会有说，哦，一个各个活有什么活动要介绍啊，然后另外一个是讲师有哪些，那你就要先想好说你大概要这个文案是谁做的、啊，大概要多少页？是要求他们做的吗？对，当然不是，看情况，你们。大部分是，比如说以课程来说，就要求课程就要请课程整理。而且如果是宣传部自己准备的话，你也不知道课程部满不满意，所以我觉得课程部准备比较好。嗯，好。当然你们自己有协调，如果课程部说，欸，你们宣传部自己决定就好啦。不要。然后另外是也会有那种宣传的文案是，比如说我就是一段话。这样子之类的，那个也是，那个看你们是谁准备，这个就比较没有分说这个是谁准备，对不对？这应该宣传 OK 吧？这可以啊，就你们自己讨决定就可以了。然后，我想到哪边？然后你会有很多资料，然后你要大概想说你第几面要放什么，第几面要放什么，然后决定好之后再去。接下来再来是做第一个步骤，就是把页数规划好，每页有多少东西，然后也可能是，也可能是拿到像我那个时候做那个音乐剧试镜的网宣，然后就有那么多资料，这样子，那就大致上安排一下。如果你是做动画的，你就不可以，你每一页规划的字数，你就要考量到他那个看的人在看的时候的。你的那个速度，就是你一页字多，可以前面动画，后面也可以，也可以像刚刚那样，刚刚就前面动画后面字，前面动，你可以那个的话，你可以安排。如果你比较就是你有学怎么做，比如说互动式，就可以上到主要按那种的，那你就可以规划那种东西，就可以规划到里面资讯比较多，因为他们可以自己调控时间。然后如果你决定时间，你就要考量到他们读那个字的速度，所以一页就会不能放太多东西。那另外比较简单的就是这样，让他们自己按的，他们就可以自己决定要看多久，这样也比较不会给他们压力，因为很多人看到动画的网宣其实就很不想看了。然后有一些就算是翻页的，有些人点进去看，哇，十页，然后他就不想看了，等等，也会有那一种情况。所以每一种不同网宣，其实可能都会瞄准到不同的人。然后你有决定好页数之后，你再来要做的就是每一页的排版，就是你要规划说这一页图在哪边，然后可能哪边放标题，然后哪边是才是内文，这样子。那排版很重要，就是你可以用那个框线跟区块来协助你的排版。那这边有一些框线范例，就是可以设两个不同的图交错。这是你自己设计的？这个很好找，你去翻其他网圈就可以参考。这个是考量的来用。对，可是而且这个因为这个很好设计，所以。他没有什么著作权，对，没有不会有版权那种的问题，所以你就看到你喜欢的，就可以用，拿过来用。然后注意就是，它可以这个东西，你可以让它改一下颜色，让它变比较不一样。比如说，尤其是它可以搭配底色做辅助。然后我刚才复制了，然后在这里我开一个新档案。然后，假如这页我现在用那个图形模式的话，我这一整页啊。然后一直到这边底，就是一直到这条，就是整个那个页面到这边吗？到红线这块。你可以拿那个这个来比，它上面这里有一条，这个就会是底。然后我通常，然后你可以看到网宣，就是
上面这有两条杠杠，然后这边下面有两条杠杠，就是我按下一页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上面有两条杠杠，就是这个这条这个两条杠杠会跟上一页下面两条杠杠重复，嗯，所以我都习惯每一页上面放两条杠杠，下面两条杠杠，然后尽量是最普通的，就是正常的白色的字跟黑色的底这样，嗯，然后让别人会忽略它这样子，那。接下来我就想我这一页要放什么，像我第一页可能是只有就是一些文案而已，那我想要做的就是我这里放一条这个我要的图，那可以啦，再继续延长类似这样子，然后它宽度只有到那个红线吗？对，不要让它超过这个红线，然后我这边就是有看起来是有问题嘛，很多方法可以解决，比如说把这个 delete 掉，这样可以。对，类似这样的。然后那个，然后可以设计就是它的背景颜色，让它有就是有你自己有设精心设计过这样子。然后你看，就是这，如果你用红色的底，然后蓝色的字，就会它就会很冲突了。嗯，就是一个 BBS 的缺点，就是它在里面你颜色就怎么冷暖色很容易冲突。所以一定要避免，然后，嗯，然后，哎，我刚才要讲一个是什么、啊？好，算了，想到再说。就线条大概这样，直线也是一样。然后再来另外一个很好帮助你排版的是，你这里放了之后，你就要想好说哪边是大概是放字。另外一个帮助你排版的就是那个什么区块，对对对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区块类似这个网圈上面这个，就是我现在如果是放很多东西的话，我就用区块可以来弄它。然后我现在不要这个东西，现在我要这个画面，我有三个内文的重点，然后我可以有一种设计方式是我在上面这边是一块，然后下面这里是一块，这边是一块。如果我字都不很多的话，我尽量再留一些空白，比如说这里是一块，这个要绿色的，然后这里有一块，然后黄色的，这里一块，红色的，然后我现在要把一些字，我假设我现在要把一些字丢进来，那我可以，我先，你不能直接就把字复制进来，比如说把这个复制过来，直接复制过来会变成这样子，完贴上。他就把它改掉了，对不对？需要换一个模式就对了。那我们看文字模式好了，贴上，可是他就把它挤下去，所以通常这边它很好，就是它可以开分页，就跟很多软体一样，所以它设计蛮好的。然后我在这里贴上，然后大概我要的大小是，可能是这样子，这样子的宽度就好。那我就选这样子。曾经到曾经这边下一页，然后这一段这一块我要让它同一个颜色，点它绿色好了，然后把它选起来，选绿色，然后字也是绿色好了，或者黄色，然后复制下来到这边贴上，这样子，这样就一块。这底要换成跟它一样颜色。你可以试试看，就是用不同颜色啊，会你就知道会怎么样。蓝色的话，我要一样到这里贴上，它就是把它改掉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没有啊？没有复制，好酷哦！对，我没复制的，编辑复制。可是到你也可以到这边再换，反正这个很 free。哎呦，我点错了嘛。